说到王一博，他早在2016年就已经加入天天兄弟，与汪涵、钱枫等人同台，足以可见他的优秀。后来，因为2019年《陈情令》的播出，这部网剧自播出开始便一路从头火到尾，让王一博也瞬间爆红。在最新一期《天天向上》的节目中，王一博作为年龄最小的天天兄弟，站在舞台的最左端，但是无数粉丝和网友的视线都落在他的身上。因为王一博的谦虚和优秀，所以人缘极好，有很多路人粉。播出画面中，王一博虽然话不多，但足以引人注目。最近他可能是因为工作身体太累了，所以在台上咳嗽了几声，但是他特意小心地将话筒移开了，不想发出声音打扰其他人。网友直呼注意身体，明星表面上光鲜亮丽，其实吃了很多普通人不知道的苦，所以才能站在台上。希望王一博在工作的时候也要照顾一下自己的身体健康吧，也希望他的心路越来越广阔。